九天大帝，身披白衣，日月照耀，乾坤渦隨，有能敬者，聰明如師，黃老丹元，與心合宜，五神為首，百姓護持，眾之不絕，萬神附基，帝師大化，光耀生輝，心開茅塞，驅遁除迷，眾之萬遍，聞野瓊貴，馳元浩浩，不振風馳，九天開化，萬將動眉，元皇上帝，勿稽勿辭，急急如律令。南天世界，紫微宮中，鬥病權衡，萬星拱北，灰星下降，文曲下降，五文昌星，輔助天子，招賢納士，聰明智慧，大聖文昌，帝君神威，賜吾功名，賜吾聰明，大聖文昌，隨身護持。文昌寶塔，靈光普照，天地正氣，神通庵大，吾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敕令文昌寶塔永鎮吾家，庇佑子孫，學業有成，智慧增長。文昌增智，智慧如海，學業有成，前程似錦。吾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敕令文昌增智咒永駐吾心，啟迪智慧，助我成功。文昌護身，神光環繞，邪魔遠避，福壽安康。吾奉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敕令文昌護身符永保吾身，驅邪避凶，福澤綿長。